Hello， 大家好，我是 Tina， 欢迎收看 Tina 的小资族，小资族财经分享。分享前我们都会来个小叮咛，投资都会有风险， Tina 的小资族，小资族财经分享仅供参考，不代表任何投资推荐或建议哦。本周我们要分享的是外汇预测，本周外汇预测主要会对台币价格区间为美金会对台币 29.4925 到 29.9025， 日币会对台币为 0.2142 到 0.2231， 欧元会对台币为 30.8375 到 31.8075，英镑对台币为 35.7275 到 37.1025， 加币对台币为 22.735 到 23.355， 人民币对台币为 4.3865 到 4.4975。 那以上的价格区间为仅供参考，不代表一定就是这个数字哦。那再来，我们外汇追踪的理由为FED 目前拟定的状况是，就是7到9月预计总升息大概3到5嘛，当然这是市场预测，国际市场对这个 FED 的拟定去做一个推估的可能性哈。那是否真的这样，就是我们就会后续再继续采观望的态度，毕竟上次的升息它就很无预警的就直接一下子就升3嘛，所以说7到9月是不是会3到5嘛，就我们就继续看下去。那再来呢，就是德法的 PMI 指数啊，比市场预期的还要弱，那降低市场对欧洲央行预测升息的可能性。那在这部分呢， Tina 保持着观望的态度，因为欧洲央行的升息啊，其实是可能是需要的啦，毕竟他们的现在的状况，尤其是乌俄战争的状况，导致他们就是需要一些贸易，就透过国外的其他的世界的一些能源来供应给他们，所以说他们必须要让欧元走强，这样子他们才可以拥有更多的资源去买更多的东西。这是目前 Tina 比较保持观望的态度，所以说是不是真的降低了这样子的预测的可能性，我们就保持观望的一下就好，不要去一下子就去否定它，或是一下子哎呀觉得就是这么一回事哈。那在这边给大家做参考。那再来呢，就是国际市场呢关注美金汇兑日币是否会触碰到140的这个部分啊，其实市场偏向的几率蛮高的。那 Tina 在这边是觉得说，日币如果真的触碰到140或是更多的话，到150的话，可能会就此引发了亚洲的金融风暴，也是有可能，毕竟有相关的经济学者在做这方面的预测已经都出来了齁。那上述的理由啊，就是仅供大家参考，不代表说 Tina 追踪的理由就一定是大家，只是 Tina 提出来给大家做分享而已，在这边给大家做参考哦。那本周新增的一个就是财经微知识 PMI， 针对 PMI 的部分来去做解释哈。PMI 呢，它的中文叫做采购经纪人指数，它的英文叫做 Purchasing Manager Index， 那简称 PMI。 那 PMI 呢，它其实是综合性的指标，就是每个月啊都会受访，针对受访企业的采购经理人去做进行的调查。那所谓的采购经理人呢，它就是负责支付原料或产品采购金额的最高层级的负责人。那采购经理人的指数呢，它的那个区间就是介于0%到100% 之间，如果高于50%呢，就表示说制造业或非制造业的景气正处于扩张期，那扩张期的英文就是 expansion 好。如果低于50%呢，就表示说这个部分在采购的部分是就是 PMI 指数呢是属于紧缩期，那紧缩期它的英文叫做 contraction。 这为什么会特别强调一些就是相关的英文，就是有时候你在看英文 paper 的时候，它会有一些相关的一些专有名词，那所以 Tina 就会特别把它列出来，就是稍微解释一下，就让大家知道说专有名词的大概的一个意涵是什么，不要说你看到了一些 paper 然后就说这个是什么意思， PMI 是什么，或者是 expansion 在这个部分是做什么意思，或者是 contraction 是做什么意思。那 Tina 会稍微提点一下，那当
然呢、啊、就是最后的详细资料我会放在影片的下方简介处，让大家知道说哎这些的来源是从哪边来的。对，那在因为影片的录制其实时间有限，所以 Tina 就不会再过多的赘述说哎有些什么东西那是从源自于哪边，会直接就在影片下方处给大家，如果想要看更详细的人就可以直接在影片下方处去做看参考齁。那再来呢，本周新增的一个叫做产业报报报，对，产业报报报的部分啊，第一个报呢就是产业的第一个报呢就是Tina 就是在有时候会去做追踪观察的部分，那追踪观察一段时间呢，那 Tina 觉得这个可以分享给大家知道，所以就用第一个报就报给你们知道。那当然不，这个产业的指数报给你们知道，那只是一个告知的动作，不是说所谓的报名牌报什么，没有这种事情，就是告诉你说Tina 在最近在追踪哪些相关的产业。那至于报呢，因为追踪的产业，你如果想说看到的 Tina 追踪的产业，你去想要去追踪相关的股票，或是去想要去拥有，或是干嘛做多做空之类的，那就是第二个报。那第三个报呢，就是如果你做多做空赚钱的，当然就会希望你说是赚到荷包 Michael 到爆掉，那这个是最好的。所以说 Tina 就是放的比较正向的东西，就是报产业报报报，那给大家去做参考。那本周我们要分享的产业追踪的那个报报报呢，就是食品类的指数哈。观察时间是2022年6月24日，也就是我们本周五，对，最后结束收盘的那个收盘指数是1840.34。那为什么 Tina 会追踪这个食品食品类的指数呢？那就在我们这边来做参考，就是食品类指数的追踪理由为第一个，国内确诊人数增加，那导致了呢物流与供应商出现人力不足与延迟交货。我不知道说大家最近在买东西的时候有没有发现到就是什么东西都涨，不管吃的喝的用的，反正你日常生活用品吃喝玩乐用的东西几乎都涨一轮了，没有几乎没有没涨到的。对，那这就是为什么 Tina 就是因为自己日常生活有很有感觉到，所以说就在这边去做分享给大家的原因就是在这个部分齁。那再来呢，就是有些东西是国外进口，或是一些原物料需要透过国外进口，那航程的时运变得不确定，人很目前呐、啊，航运的那个不管是船运还是什么时程的不确定性仍很高，仍然就是依旧很高，所以 Tina 就想说，那这个部分又再加上指数类食品类的指数类，就是最近好像都蛮居高不下，对 Tina 来说啦，就是我也就觉得我荷包也开始变瘦，而且瘦的可厉害了，可惜我脂肪就不瘦呢。对啊，那再来就是最后就是以食为天，因为我们都要吃啊，所以也要我们三餐都离不开吃，你有办法一天不吃东西吗？不可能嘛，所以说就是民以食为天，就是也在这边，那 Tina 也很爱吃，所以说就会特别去追踪食品类的指数，让至少让自己心里有个底，说为什么食品类的指数或者是食品类相关的类股都可以涨这么多的原因在这边，好，就是会这么吃紧在这边啊。对，那也是希望大家都可以荷包满满赚大钱。嘿，对，那最后呢，投资都会有风险，上述仅供参考，不代表任何投资推荐或建议。若有喜欢 Tina 的小知足财经分享，欢迎按赞订阅加分享哦。 Thank you watching。